爆火的哀牢山究竟有多凶险？近期网上爆火的探险视频，让哀牢山这个人类禁区变成了人类景区，甚至有人觉得神秘的哀牢山也不过如此。经常探险盗墓的朋友都知道，这里有2亿年历史的原始森林，弥漫着瘴气，山区平均海拔有2500米，它是甚至连国家地理科考队都走不出的神秘地方，真正意义上的逆天无人区。参天古木历经千年风霜，遮天蔽日，形成一片独特的天地。哀牢山深处溶洞遍布，由于常年照不到阳光，格外光滑且潮湿。这里的磁场异常，时有时无，就连指南针也会在这里失去作用，通讯设备也没有信号。更为危险的是密林中潜伏的野生动物，它们的存在使得每一步探索都充满了未知与危险。即便是经验丰富的探险家，也常在这重重迷雾中迷失方向。在这样的环境中，我们更加认识到大自然的不可侵犯，一定不要擅自闯入未开发的区域，